生物质颗粒行业的乱象啊，朋友们，生物质颗粒机到底能用什么原材料去加工生物质颗粒？比较常见的有木质类的、固废类的。近期也有不少朋友们去咨询用塑料原材料去加工生物质颗粒。今天我们把它的优势以及劣势给大家详细分析一下。不少加工厂老板们回收的 PP、PE 以及塑料薄膜了、塑料粉末了，如果直接投入注塑机以及吹塑机，这样的话很容易会出现堵料、产量低的问题，甚至的话还会出现产品起泡、黑点多的问题。把各类塑料原材料先加工成均匀的8毫米棒状颗粒，优势十分明显啊，朋友们。蓬松薄膜料、粉料体积大，造粒后密度提升，仓储运输更加节省空间。规整颗粒的下料流程，生产的话不会频繁停机堵料。在造粒工段还能过滤原材料里面的杂质，以及减轻物料里面的水分。这样的话，再进入注塑机也好、吹塑机也好，会增加原先设备的产量。关于塑料行业加工的问题啊，朋友们，如果您有不同的意见，欢迎打在评论区，我们互相交流探讨。